from 小爱，又到了幼儿传染病高发季，天气转冷且早晚温差大，在寒风呼啸的深冬季，年幼的宝贝们非常容易生病，尤其是哮喘、咳嗽和气管炎。今天小爱针对最常见的咳嗽，找到了一些有效的小秘方，在此与家长和老师一同分享，大家千万不要错过哦。首先，你需要确定咳嗽的类型，不同类型的咳嗽在用药方式上相差甚远，食疗方法也不尽相同。咳嗽包括内伤咳嗽和外感咳嗽，内伤咳嗽多为久咳、反复发作的咳嗽，这时家长应注意给孩子吃一些调理脾胃、补肾、补肺气的食物。外感咳嗽则相对复杂，包括风寒咳嗽和风热咳嗽。小爱有一个区分两者的简单方法，那就是观察孩子的舌苔，如果孩子的舌苔是白色的，则是风寒咳嗽，这说明孩子寒重，咳嗽的痰也较稀、白黏，并且有鼻塞流涕，这时应吃一些温热、化痰止咳的食品。如果孩子的舌苔是黄、红色的，则是风热咳嗽，这说明孩子内热较大，咳嗽的痰黄、稠，不易咳出，并有咽痛，这时应吃一些清肺、化痰止咳的食物。在了解咳嗽的类型以后，快来和小爱一起看看针对不同类型咳嗽的解决方法吧。内伤咳嗽，内伤咳嗽指长期的反复发作的慢性咳嗽，或是因感冒发烧引起的咳嗽。虽然感冒发烧的症状已消失，但咳嗽却一直好不了。反复咳嗽的幼儿由于频繁的使用消炎药和止咳药，会表现出没有食欲的症状，舌苔也几乎是白苔。因此父母首先要调理幼儿的脾胃，提高幼儿的身体素质。具体食疗方法如下：一、吃山药粥，把山药去皮，切成小块放入食品粉碎机内，再加半碗水，将山药加工成稀糊状，然后倒入锅中，放火上烧，同时要不停地搅动，烧开即可。幼儿最好在空腹时食用，这样做好的一碗山药粥可以分2到3次吃。山药健脾胃、补肺气、益肾精，此方最适合婴幼儿食用，不但能止咳治哮喘，还对小儿的厌食、虚看多、流口水、气虚胆小等病症也有治疗效果。需要注意的是，山药煎煮的时间不宜过久，否则其中所含的淀粉酶就会分解，丧失滋补功效。2、吃红枣和白果，此方适合2岁以上的幼儿食用。取红枣3粒，白果3粒，放入小锅中，加上大半碗水，中火烧10分钟即可。每晚临睡前给宝宝服用。红枣性温，益气补气，健脾胃；白果性平，敛肺气，并可喘，并有固肾的作用，所以对一些久咳不愈、反复感冒、咳嗽、发烧的患儿很有效果。同时它还可以治疗遗尿症。需要注意的是，红枣和白果的量一定要掌握好，只限于3粒，量多了会导致幼儿上火和气滞。3、吃芝麻、核桃、红枣和蜂蜜和桃仁半斤，黑芝麻2两以及红枣半斤，把它们碾碎后放入大碗中搅拌均匀，再放入1半勺的蜂蜜和3半勺水。由于蜂蜜难搅拌均匀，所以可先将蜂蜜和水在火上加热，接着把大碗加盖，放入大锅中蒸，大火烧开后改用小火蒸40分钟即可。每天早晚给宝宝吃1勺，此方最适合儿童服用，不但能治小儿久咳、支气管炎、哮喘，而且对小儿的便秘也有效果。如果长期食用的话，还能增强幼儿的体质哟。风寒咳嗽，接下来小爱会为爸爸妈妈们介绍几款有效治疗风寒感冒的食疗方式。家长们应注意以下性寒凉的食物不能让孩子吃，它们是绿豆、螃蟹、棒肉、田螺、蜗牛、柿子、柚子、香蕉、猕猴桃、甘蔗、西瓜、甜瓜、苦瓜、荠荠、茨菇、海带、紫菜、生萝卜、茄子、芦蒿、藕、冬瓜、丝瓜、地瓜等等。同时，以下针对风寒咳嗽的食疗方法都可以治疗内伤咳嗽哟。1、吃生姜、红糖和大蒜。孩子患了风寒感冒，喝温热的生姜红糖水能起到很好的治疗作用。如果孩子同时还伴有咳嗽，可在生姜红糖水里再加2到3瓣大蒜一起煮，要用小火煮10分钟，把蒜头的辣味煮掉，这样孩子才肯喝。2、煮大蒜水，取大蒜2到3瓣，拍碎，放入碗中，加入半碗水和1粒冰糖，把碗加盖，放入锅中去蒸，大火烧开后改用小火蒸15分钟即可。当碗里的蒜水温热时，将水喂给孩子喝。大蒜可以不吃，一般1天2到3次，一次小半碗。大蒜性温，治疗寒性咳嗽、肾虚咳嗽效果非常好，而且方便简单，孩子也愿意喝。3、烤橘子，将橘子直接放在小火上烤，并不断翻动，烤到橘皮发黑，并从橘子里冒出热气即可。待橘子稍亮一会儿，
包去橘皮，让孩子吃温热的橘瓣。如果是大橘子，孩子一次吃2到3瓣就可以了。如果是小贡橘，孩子一次可以吃1只，最好配合大蒜水一起吃，一天2到3次。橘子性温，有化痰止咳的作用，吃了烤橘子后痰液的量会明显减少，镇咳作用非常明显，而且十分美味，孩子喜欢吃。4. 麻油姜末炒鸡蛋，将1小勺麻油放入炒锅内，油热后放入姜末，稍在油中过一下，随即打入1个鸡蛋炒匀。孩子风寒咳嗽或体虚咳嗽时，每晚让孩子在临睡前趁热吃1次，坚持吃上几天，就能看到明显效果。5. 吃梨，花椒和冰糖梨1个，洗净，横断切开，挖去中间核后，放入20颗花椒，2粒冰糖，再把梨对拼好放入碗中，上锅蒸半小时左右即可。1只梨可分2次吃完。蒸花椒冰糖梨对治疗风寒咳嗽效果非常明显，但有的孩子不喜欢花椒的味道，家长可视情况而定。风热咳嗽，当孩子患上了风热咳嗽，家长尽量不要给孩子吃辛辣、容易上火的食物，例如羊肉、狗肉、乌骨鸡、鱼、虾、枣、桂圆肉、荔枝、核桃仁、辣椒、樱桃、蚕蛹。接着，让我们来看看有哪些推荐的食疗吧。1. 吃梨，冰糖和川贝，把梨靠柄部横断切开，挖去中间核后，放入2到3粒冰糖，5到6粒川贝，川贝要敲碎成末，接着把梨拼对拼好放入碗里，上锅蒸30分钟左右即可，分2次给幼儿吃。此方有润肺、止咳、化痰的作用。2. 煮萝卜水，白萝卜洗净，切4到5个薄片，放入小锅内，加大半碗水，放火上烧开后，再改用小火煮5分钟左右即可。等水烧凉后再给宝宝喝。此方治疗风热咳嗽、鼻干咽燥、干咳少痰的效果是不错的，对2岁以内的幼儿效果更好。3. 还可以吃这些食物： 1. 柿子，性寒，能清热、化痰、止咳，但幼儿一次只能吃1只，吃多了肚子会不舒服。2. 西瓜，性寒，能治一切热症，幼儿在夏天如患了风热咳嗽，可给他多吃西瓜。3. 枇杷，性凉，能润肺化痰止咳，适宜热性咳嗽、突黄浓痰的幼儿吃。4. 荸荠，性寒，鼻涕水能化痰、清热，取2到3只荸荠去皮，切成薄片，放入锅中，加1碗水，在火上烧5分钟即可。5. 冬瓜煨汤，炒丝瓜、藕片、苦瓜等同样起到消内热、去火、止咳的作用。除了食疗以外，小爱还有